欢迎您回到莫拉克台风特别报道的现场，我们带您来关心的是莫拉克台风的最新动态。目前呢，它已经是减弱成了一个轻度台风，而且刚刚稍早之前在下午的两点钟，已经在桃园的时候，在桃园这边是已经出海了，目前来到了台北的西方50公里的海面上。情况如何？我们立刻来听气象局的最新一报说法。进入台湾海峡北部以及台湾北部海面的交界附近啊，那未来预估它还是会持续以每小时11公里的速度朝向北北西的方向移动。那莫拉克台风它目前所处的位置以及它未来要移动的位置，有一边是受到台湾地形的影响，另外一边可能会受到大陆地形的影响，所以它未来强度还是有持续减弱的趋势。那另外莫拉克台风它由于目前整个环流还是非常的强，所以我们提醒大家，现在全台湾的沿海地区风力还是非常的强劲啊，从气象局的观测里面，所以可以看到西南部地区还有东半部地区几乎都还可以观测到10级以上的阵风，所以我们特别提醒大家，沿岸的风还是非常的强，而且从目前的资料来看，大部分的沿海地区这样强的风还会持续今天一整天大部分的时间，所以要特别小心强风造成的影响。至于在降雨的部分啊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一张是今天到目前为止啊，所有今天凌晨零时到下午两点为止哈，所有累积雨量的降雨的合成图以及它的比较大的一些数值啊，在屏东县是非常大的雨势啊，在尾寮山我们可以看到，但是今天到目前为止已经降了890毫米的雨量。那在上德文，昨天下雨非常多的上德文也有813毫米的雨量。随着我们可以看到，随着雷达回波里面哈，整个雨带啊会慢慢扩及到中部地区，原本是在大概在嘉义以南一直到屏东台东山区一带非常强的降雨，那其实在嘉义以南还包含平地在内也都有非常强的降雨，慢慢整个雨带会逐渐扩展到南投台中甚至于往北一直到苗栗地区，所以我们提醒大家哈，这些地方目前也开始陆续下起了雨来，这些地方也要特别严防后续豪雨所造成的伤害。那昨天哈，在上德文所量测到哈，一天的日累积雨量就有1004毫米哦，这是气象局所有测站哈在历史记录的排行里面是第六名啊。那今天到目前为止哈，我们可以看到尾寮山、上德文都已经有超过800毫米的累积雨量。那只要这样子的现象持续下去哈，事实上在南部有特别是屏东这两个测站是非常有机会哈，再一次打破记录的。那可见这一回雨势是惊人，请大家一定要特别注意这后续哈这些非常显著降雨所带来的影响。以上就是莫拉克台风的最新动态。好，这是您听到来自气象局最新一报的说明。虽然说台风呢在下午两点的时候已经在桃园出海了，不过后续接下来仍然是会维持非常强的阵风，有10级风持续几乎一整天，尤其是在雨量。